救也救过，罚也罚过，躲也躲过，藏也藏过。先天一旦似，后天一把灰。八爪金龙又如何？动了凡心，菩萨也要吃亏。盘古至今曾见风，不似这风来不善。那场风啊，乱了金刚，惊了罗汉，文殊走了青狮，普贤失了白象，弄得三界震颤。哎，这般法术高强的孽畜，遇见食人的师父是他的福分，却也成了他的灾难。信什么不好，偏要信妖。哼，不遵天道，必降天灾。寿星牵白鹿，老君骑青牛，文殊做青狮，普贤遇白象。这巨虫，说不准也是哪位的坐骑。